这是韩国队抵达深圳现场情况，可以看到球迷们还是相当热情的。虽然是国足的对手，但现场球迷给韩国队巨大的支持声。孙兴敏低调现身，走在队伍最后面，显然他也知道自己人气炸裂，想把自己藏起来。或许这就是亚洲顶级运动员的热度吧。当然，很多网友看到这一幕还是表示难以理解，毕竟韩国队要对阵的是咱们的国足。11月21日晚上20点世预赛，中国队将在深圳主场迎战韩国队。相比于国足出征泰国时几乎无人送机，韩国队这一次刚下飞机，似乎来到的是主场而不是客场。当然，国足踢好了肯定不缺球迷，赢了泰国后不少球迷也接济了国足。